在2030年，只要把传感器贴在头上，就能进入游戏世界。在这里，你可以随意挑选游戏人物，随便一跳就能蹦8米高，各种酷炫的招式随时都能发动。男主大山第一次进入游戏，选定角色后，匹配的对手是一名金发妹子，他根本没把妹子放在眼里。可交手之后就发现情况不对，妹子一顿小拳拳打得大山毫无招架之力，最后一记从天而降的掌法将大山 KO。在游戏世界根本不怕受伤，游戏人物也可以随时复活。大山跃跃欲试，准备一雪前耻，但妹子实在猛得不像人，这回换成一顿小鞭腿，又把大山踢得5迷3道，踢得不过瘾，甚至还骑着大山摁着锤。最后两人直接扭成一团，完成了街头打架。但就在这时，大招来了，妹子看着大山帅气的游戏角色，竟然情不自禁地使出从天而降的嘴法。这一招把大山吓坏了，并不是他不喜欢漂亮妹子，而是因为妹子的操控者是一个比他还敦实的黑老汉。大山一阵反胃，急忙退出游戏世界。另一边的老黑也感觉玩过火了，也跟着退出游戏。其实大山和老黑是一对好基友，这款新上市的游戏也是老黑送给大山的。两人在小时候就非常喜欢街机版的街头霸王，现在有了虚拟版，他们更是爱不释手。但哥俩绝对想不到，由于代入感太强，第一次玩就发生游戏事故，两人差点用脚趾抠出3室一厅。除了这事，他们都决定不再碰游戏了。可到了第2天，大山发现他满脑子都是游戏，老黑在工作中也是频频出错，还在回味昨晚的游戏世界。忙碌1天后，二人又忍不住拿出传感器，老黑邀请大山上线，二人对昨天尴尬的事都闭口不谈，只探讨游戏人物和招式技能。最后，二人还是选择昨天的2名角色再次进入游戏，他们要用男人的方式一决胜负。这场战斗既分高下，也决生死。No! God, please, no! No! 两个男人玩游戏，但他们总是情不自禁去亲游戏里的人物，这没完没了的下饭操作，让他们该怎么面对现实中的彼此呢？二人秉承游戏的是游戏解决，他们又相约游戏来解决问题，这次谁都不许嘻嘻哈哈。他们相信兄弟情肯定能战胜虚拟的游戏。随后，他们一次次在游戏里克服困难，但结局却惊人的相似。他们不断的更换地点，更换服饰，但试来试去，最后俩人都服了。作为成年人，他们也知道沉迷游戏不对，这就像你手机里的某款软件一样，一遍遍的卸载，又一遍遍的安装，直到他被儿子提醒，大山这才意识到沉迷游戏的危害。他努力的想回归生活，但游戏的画面却总在大脑里挥之不去。妻子也察觉出丈夫的不对劲，他提出想要个2胎，大山却推三阻四，不落正题。妻子半夜去酒吧喝酒，大山却连个电话都不给他打，这在以前是从来没有过的。妻子看着镜中的自己，难道是自己不漂亮了，还是不够黑了？这层窗户纸，俩人谁也没捅破。大山此时也下定决心，从此跟老黑断交，一心一意跟妻子过日子。转眼间1年过去了，大山似乎重新回归家庭，跟妻子也有了爱情的结晶。但1年前的心结让妻子始终如鲠在喉。于是，在大山生日这天，妻子准备给大山一个惊喜。她准备的礼物正是大山游戏里的困难老黑。这2个男人是现实中的好兄弟，他们都喜欢上彼此游戏里的角色。为了家庭，大山决定跟老黑断交，但不明所以的妻子却邀请老黑来家里吃饭。大山满脸的尴尬，趁妻子拿东西的功夫，老黑一个劲的劝大山。跟老黑不同，大山有家庭也有孩子，他不可能为了玩游戏放弃家庭。老黑还想进一步劝大山，可这时妻子进来了，两人只能中断对话，约定晚上在游戏里深入交流。到了游戏里，他们中毒更深。一番战斗过后，老黑再次挽留大山，但大山却认为这都是游戏里的感觉，如果在现实中也有感觉，那才是真的感觉。于是二人又约定在现实中切磋，他们不顾暴雨在深夜见面。可见面后，两人的感觉又跟游戏里完全不同。这下终于可以彻底了断了，但老黑还是不愿放弃，甚至有些着魔的祈求大山。二人从吵架演变成了打架，这次的打架跟游戏里的不同，大山是真有心想弄死老黑，好在警察及时出现，阻止了悲剧发生。妻子大半夜跑到警局保释大山，在回家的路上，她问丈夫到底怎么了，但大山只是说他跟老黑绝交了，以后也不会再来往了，因为他不可能告诉妻子自己跟好兄弟在游戏里出 CP 了。在科技高速进步的今天，诱惑变得极为的普遍，尤其是网络上的虚拟世界，你不知道游戏里的完美角色在现实中又是什么样的人，因此我们不仅要防火防盗防闺蜜，现在我们也要防兄弟。一个字，绝。